推着我的专属滑板车来上门装空调了。这次装2台，这次从拆包装开始，每次拆这些都很解压，感觉自己好像在拆礼物。不好，气液体管短了，不过问题不大，看我给它加长，做上喇叭口，2段连起来不就长了吗？苦练的焊枪绝活终于有了用武之地，怎么样，手法不赖吧？内机轻松搞定，准备翻出去挂外机，先拴好安全绳。这里没拍全，实际上栏杆只是保障安全的一部分，毕竟安全永远第一位。化身蜘蛛侠开工，有老婆拉着安全绳，心里就是放心，动作都流畅了许多。先把排水管电线、气液体管穿过墙孔，塞进空调机位里。有网友说，每次看我高空装外机，都像钻悬崖上的山洞，确实很像，里面空间狭窄，外面却一片空旷。把外机一点点挪进山洞里，配合默契依次搞定。把那些管线都装上，看似复杂，实则确实不简单。不过好在熟能生巧，依旧是抽真空捡漏，搞定看会风景。好了，关上护栏返回，老婆悬着的心也放下了，顺手开个机试试，完美运行。朋友们，下次见。